圆破上航空，结缘四海同，安知千里外不有雨尖风。您听这四句叫中秋夜，一轮明月升入高空，都说处处月色都一样，怎么能知道千里之外没有下雨也没刮风啊？这首诗仅仅的几句话就表达了作者对尘世的旷达胸怀。您看咱们这书说到蔺相如出世了，蔺相如就配这四个字儿啊，旷达胸怀。您别瞧这四个字儿不是容易做到的。上回咱们说到赵惠文王到了患者令妙贤的家中，搜走了奇世之宝和氏璧，把这妙贤可吓坏了。国君跟我要，我不给，国君给搜走了，我还活得了吗？他赶紧收拾东西要跑，他要往燕国跑。蔺相如就把他止住了。您说燕王看中您，当时燕王有燕王的想法呀，燕国弱呀，他为什么结交您呢？就是因为大王宠爱您，他跟您结交，他是为了结交赵王啊。嘿，现在您得罪了赵王，要是逃到燕国，肯定燕王他怕赵王，就把您捆好了再给您送回赵国。您想想，您出走燕国，那就好比出龙潭入虎穴呀，更是大祸临头啊。啊，妙贤一听很受感动啊，哎呀，在我妙贤大祸临头的时候，别的舍人全跑了，这个人不但不跑，而且看事情看得这么得体，他还说自己管亏离策。其实呢，他已然把燕国赵国两国的关系一眼看穿了。我是赵国的大臣，按说我应该见多识广了，可是我没有他这样的深谋远虑呀。他在我这儿驻闲，对国家大事了如指掌，利害分明，嘿，看事儿都看到根上了，谈起来是条陈缕序，口若悬河，看起来这个蔺相如是个非凡之才呀，寄居在我的门下是明珠埋土。哎，他呀就如同箭车里的管仲，牛背上的宁戚，将来一定是国家的柱石，朝中的栋梁啊。这妙贤想着这两个人，头一个他认为蔺相如好比管仲，这个管仲咱们几次提过了，管夷吾字仲，春秋初年的政治家，他是颍上人，这颍上呢在而今的安徽省，他先帮助公子纠跟公子小白争位，这公子小白呢就是后来的齐桓公，公子纠失败了，经他的好朋友鲍叔牙推荐，被小白也就是齐桓公认为上卿。管夷吾执政40余年，因势制宜，实行改革，注重发展农业生产，使齐国不断的富强。对外呢，致力于尊王攘夷，九合诸侯的活动，所以使齐桓公成为春秋时间第一霸主。所以妙贤呢就认为啊，这个蔺相如的才能好比管夷吾，还能比牛背上的宁戚，这宁戚
也是春秋时候的人，是齐国的大夫，他原来是魏国人。想当初怀才不遇呀，他住在齐国的东门外，齐桓公呢正好外出，看见他喂牛呢，宁气拿手敲着牛的犄角作歌。齐桓公听着觉得很奇怪，就问这管仲，管仲呢就根据宁气的擅长向齐桓公推荐，齐桓公呢就让他为大田，这大田呢是农业的官员，就主持农业生产了，国家的农业生产都归这宁气管，所以宁气呢就施展他的才能，帮着齐桓公治理国家，辅佐管仲。妙贤这么一看啊，蔺相如是我的门下舍人，可是他的才如管仲，如同宁气呀。再说了，灾难临到我的头上，那些保妻子全富贵的人全都跑了，唯独这蔺相如不跑，他不但有才，而且这人人品太好了，值得人尊敬。他在我门下，他就忠于我妙贤。常言说得好，一死一生乃见交情啊。再说他心中有数啊，今天发生的这事儿，他认为不算什么。这个人经得起风浪，还有紧要关头，他没为自己打算，替我想得这么周到啊。他确实是一位临大敌而不惧、勇冠三军的英雄。再有，他不着急，态度从容，一时镇定，撑得起是大智若愚。既然他看得这么全面，心有成竹，干脆我求他呀，给我想个万全之策。妙贤这个时候可不敢再把蔺相如当成自己的舍人门客了，恭恭敬敬抱拳深施一礼，令君言之有理，闻之一言，茅塞顿开，您说我应该怎么办呢？老大人，您是白着了半天的急呀，您想想，您能有多大的罪呀？我看您的罪呀，不过就是把和氏璧献晚了。可是现在大王到底把璧拿走了呀，爱宝之余，他这气儿也就消了。如果您要逃跑，反而激怒大王，您说对不对呀？啊，对对对呀！妙贤真是佩服的五体投地，高明。蔺先生，您说我应该怎么办呢？大人，我给您出个主意，您呐，这么办，这么办，这么办，不但不得罪大王，而且还能够受赏。蔺先生啊，您说的太好了，这主意太妙了，今后余生竭君所赐啊，我就照您的话办了。妙贤赶紧叫从人按部就班，不要慌乱。他呢带着十个从人回到自己的寝室，换上一身半旧的衣服，叫手下人把自己五花大绑捆好了，五个人捧着刀，五个人捧着钢斧，压着自己直接告奔午门，面见赵王前去请罪。那么赵王如何对待妙贤呢？咱们稍后再说。门里一瞧，妙贤前来请罪来了，赶紧往宫里头通禀。来到赵惠文王面前，启禀大王，今有妙贤带罪前来午门外候旨求见。传旨召见。赵王正高兴呢，传旨的声音就达于宫外了，大王有旨，妙贤觐见。
迟。妙贤答言遵旨，这心腾一下子就到了嗓子眼了，哆了哆嗦进午门，登殿街，来到殿下，跪倒磕头：“臣罪该万死，请大王恕臣之罪。”这时候赵惠文王手中正托着和氏璧呢，把这块宝贝抢到自己手里，回宫之后仔细观完，看的是眉飞色舞啊，真好啊。这时候廖贤来了，在殿前一跪，五个人举刀，五个人捧着斧子。哎呀，廖贤呐，你这是干什么？来呀，撤去刀斧。这十个人马上退出宫外。妙心心说，蔺相如这招还真灵啊，大王啊，您待臣如同骨肉，臣一时糊涂隐蔽未现，为此前来请死。哎呀，你瞧瞧你妙贤呐，起来起来起来啊，谢大王。妙贤这才起来。妙贤呐，这么好的和氏璧，你为什么总不给我送来？小臣不是喜欢他吗？嗨，你喜欢，寡人也喜欢呐。这么办吧，你什么时候想看呢？到宫中来看。来来来，快快把绑绳解开。谢大王。哎，这一谢大王，他低头这么一看呢，哎，正好看见手上的和氏璧，高兴了。赵惠王站起来了，把和氏璧放到岸上，亲自下位，就给妙贤松了绑绳。坐吧坐吧。大王啊，妙贤心说，这蔺先生可真是高人呐，赵王真这么对待我啊？大王，妙贤呐，你这璧是多少钱买的呀？臣花了500两黄金。嗯，不多不多，我赏你2000两黄金。谢大王。赵王拖着和氏璧一摆手走了，回后宫玩赏这块和氏璧去了。您瞧，蔺相如给出这主意，不但赵惠文王没杀这妙贤，赏了2000两黄金呐。当初他在玉宫墨孙手里买这块和氏璧的时候花了500两，那么墨孙呢，花了几十两银子，到了妙贤手里换了500两黄金。这妙贤拿500两黄金，不但没死，还换了2000两黄金，赚了1500两，墨孙赚了400多两黄金。所以说古玩值钱呐，嘿嘿，可就一样，买古玩就是别打了眼，打了眼就得赔。要学习古玩知识可不容易啊，因为咱们中国确实历史非常悠久，这传代的东西太多了。这妙贤高高兴兴领了赏，回到府中换衣服，刚换好衣服就传下话来了：“来来来，快把蔺先生请来。”时间不大，蔺相如来了。这妙贤呐，没等蔺相如说话，拉着蔺相如就把他摁到座位上了，跪到地下就磕头：“蔺先生啊，您是我妙贤重生父母，再造爹娘，我给您磕头了。”“哎呀，不不不，大人，我确实不敢当。”蔺相如站起来，把妙贤搀起来了：“大人，您请坐吧。”妙贤坐这儿，才把上殿的经过一说：“蔺先生啊，您的远见着实使我妙贤逢凶化吉，遇难成祥。从今往后，您就是我的上宾，议事我随时向您请教。”就在这时候，家人进来了。回来100多个门客，还有舍人，听说您遇难成祥，化险为夷，他们回来给您贺喜来了。哼，高
张柔可就拦住了，大人呐、啊，您不要这样，他们遇事不明在所难免，府上呢常有用人之处，还是请他们进来吧。妙贤一想，我还能落一个有容人之量的好名声，看起来蔺相如比我胸怀可宽多了。行啊，让他们进来吧。这些人进来给妙贤道喜，反正这些人呢，脸皮厚，他们也不在乎。当时妙贤传下话去，酒宴摆上，大家同喜，推杯换盏，开回畅饮，这场大难呢就过去了。这说书嘛，有话则长，无话则短。眨眼之间半年过去了，这天呢正赶上赵国的公朝之日，文武官员上朝，赵惠文王升殿了，百官朝拜。赵惠文王刚在这坐稳了，门官跪倒磕头，启禀大王，今有秦国使臣胡商求见大王，宫门候旨。赵惠文王一听，手捻胡须，低头不语。赵文武官员也听见了，谁来了？秦国的使臣。谁不知道七国中秦国最强大呀？大家伙一看赵王低头手捻胡须，心说坏了，有大事了。赵王心里明白，现在七国秦国最强，秦国也最横，常有灭我赵国之心呢。想当年有苏秦在我赵国，张仪相秦，得到过苏秦苏相国的帮忙，所以几十年秦国没有出兵伐赵。现在苏相国早死了，秦国太强大了，而且兵精将勇，今天派使臣来到我赵国，没事不会来呀，必有所为。这文武官员全都瞧着国君赵惠文王，难道说两国要发生战争吗？赵惠文王看了看文武官员，心说两国交兵都不斩来使，我也不能不见呢。哎呀，命秦使随旨进宫。宣旨官立刻高声喊嚷，大王御驾，秦使进宫啊。一会儿的功夫，这胡商大摇大摆来到殿中，参见大王。贵使免礼平身，谢大王。贵使啊，你远来赵国，必有见教啊。大王，微臣奉寡君之命前来，且有信函在此，大王请看看。您瞧这横劲，赵王纳闷儿，心说干嘛这么横啊？这秦国到底安着什么心呢？他要算计我们赵国哪块土地呢？我先看看秦王这封信。好，那你就呈上来吧。这胡生的把信一捧，案头官接过来，双手就交给赵王了。赵惠文王把秦王的信打开一看，客气话咱们就不说了，上边写的是寡人仰慕和氏璧大名已久，无奈福德浅薄，未获其用，现在听说此璧在您赵王手中，有心求璧不敢轻请，愿以西河15城奉酬为君王许之，寡人幸甚。赵惠文王可知道，这西城15城原来是魏国的土地，当年商鞅变法成功，带领50000大兵进攻西河，打了大胜仗，魏惠王求和，割了15座城给了秦国了，魏国才1000多大梁。秦国要用15座连城换我赵国这块和氏璧，哎呀，赵王心说，和氏璧在我赵国，秦国怎么会知道啊？这是怎么当的事儿？您瞧这块和氏璧值钱不值钱？
秦国肯用15座连城换赵国这块和氏璧，所以后来往下传和氏璧呢又叫连城璧。往下再传呢，人们呢就把贵重的物品说成价值连城，这意思是说呢就像和氏璧这么值钱。好，赵王心里就哆嗦呀，这秦王要拿15座连城换我这和氏璧，我到底怎么办呢？难道说秦王他要为和氏璧攻打我赵国吗？到底赵惠文王如何对待此事，咱们下回再说。